对不可能。那车是他吃饭的家伙，他拿着跟宝贝似的，怎么会随便抵押了呢？再说了，他银行里也有一些存款，最近也没买什么大样的东西，怎么会需要这么一大笔钱呢？同志，是你们搞错了吧？大妈，您看，这是他从我们那儿办理业务时开的单据。他已经欠交了好几期的月息款，我们屡次催促，他都置之不理，所以我们只好按规定来收车了。哎呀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世上只有妈妈好啊，没妈的孩像根草。妈，有客人，咱们今天中午吃什么呀？我让你吃这手擀面！干嘛呀你个小虎崽子！干嘛呀？连吃饭的家伙你怎么都不要了？我看你是不想活了，你是不想让我活了呀？我急着用钱，不然哎呀！要什么钱？你得把车给压了！啊！反正正经事，这钱我会自己还，还不行啊！我自己还？你拿什么还？车都让人快收走了，你拿什么还啊？你也真是的，有事好商量，你干嘛非要上我们家来呀你啊？哎呦妈！大妈，你没事吧？大妈，我让你们逼出人命！我跟你说，如果我妈有个擅长两短的话，我跟你说，我非得告你们蓄意谋杀不可！霍先生，不好意思，车的事今天就算了，我们再给您延期最后3天。如果到时您再不把钱交上的话，那我们就只好请公安机关出面了。妈，你醒醒啊妈，你醒醒吧，妈，你没事啊你？废话，死我了！我要不晕倒了，你那车能保住吗？妈，还是您厉害。厉害！妈，你饶我！跟我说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要不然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厉害。我真没干坏事，妈，真的。妈，我那2个首饰是不是你给弄走了？是。你给我弄哪儿去了？当了。你！哎呀妈！哎呀妈！哎。美玲，你的卡怎么，取不出钱来吗？不是，里面还有5000块钱。不可能啊！我就在里面留了500，剩下的都买彩票了。真的多了5000块钱，要不然你自己去看一看。怎么会呢？可能是有人给你存了吧？你想想，还有谁知道你的卡号？难道是？你去哪儿？茂林，开门！开门啊！养儿防老，这到头来。
为什么不跟我说一声，就把钱存到我户头里了？本来就说好要还的嘛，怎么，你还以为我说话不算数啊？可你哪来的钱啊？打工一点点攒啊，总有一天够数的。瞧你，都瘦了，是不是天天吃方便面啊？没事儿，难得吃点苦，怕什么呀？马林，以前是我错怪你了，对不起。没有，哪能怨你呀？那你最近都干什么了？我最近啊还是跟那朋友做生意呢。我打算呀自己攒点钱以后啊自己出来单干，那样挣钱就快一些，就能把以前欠的债都还清了。那你先把这钱拿回去。这哪行啊？这是你的钱啊！什么我的钱？这本来就是你打工挣来的辛苦钱，拿回去，这样就能自己干了。我们一起把这钱还清。这，拿回去。好，哎，志伟。啊，思源。我听护士说，彤彤明天要手术啊。对呀。怎么这么突然啊？大夫说他最近的情况比较稳定，而且医院方面也准备妥当了，所以决定明天给他做手术。那他自己知道吗？我现在还没有告诉他。我们一块儿去跟他说吧。那好吧。你要么这样吧，留个电话地址，以后有货的时候我再通知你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好，各位，美康达公司成立11年以来，一直以维护大众健康为己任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们公司一直严格遵守着国际国内医药监督部门的规定，这次也不例外。我们在接到了中国主管部门发出的通知后，已经停止了生产和销售泰康德含片，将销售降至为0点。您好，请问，如果消费者目前手中有泰康德含片，是否可以退货？另外，对于给消费者可能造成的伤害，你们是否会给予赔偿？这个问题是消费者最关心的一个问题。首先，政府要求停止销售和使用，所以消费者应该立即停止使用。其次，政府正在组织相关人员对药性等相关问题正在进行论证，得出结果后，美康达公司将跟进这方面的工作。停止生产和销售泰康德含片，是否意味着美康达将从此退出药品市场？不会，泰康德含片是我们美康达公司为公众健康服务的事业，不会停止的。我们组织了专家和科研人员，改进了原有的配方，同时投资了几个亿，
购置了新的设备。不久以后，泰康德胶囊就会上市。我们送到检验部门审验之后，还会在这里举行新闻发布会，到时还欢迎各位媒体的朋友们都来参加呀。王谢谢。好，辛苦啊，辛苦。好，辛苦了，辛苦。潘总，也辛苦您了。今天你在媒体面前表现可真好。你辛苦啊。是啊，刚才我还听到很多媒体的记者朋友说，美康达到底是大家风范，重品牌负责任呢。是吗？多亏了你们准备的充分，很多问题啊还是按照你们标准答案答的呢，要不然这么多媒体对着我，我还真有点发懵啊。好，都别走了，一会儿留下吃个饭。好，没问题。对不起，徐副总，今天彤彤动手术，子轩在那儿肯定很担心，我想过去陪陪他。是这样，那我陪你一块儿去吧。那潘总不好意思了，我今天就不能够奉陪了。好，那我这次先饶过你，下次可不许跑了啊！好，不过没事儿，我让丽娜跟您一块儿去。丽娜可是咱公司的海量，你陪潘总好好喝几杯啊。好，没问题。那好，那就这样。好啊，好。子轩阿姨，你给我买水晶球了吗？买了，可是阿姨给忘在家里了。不过没关系，阿姨帮你许过愿了，她一定会实现的。是吗？可是我还是有点害怕，要是你和爸爸陪我进手术室就好了。对不起，大夫，请停一下。彤彤，你看，阿姨给你带了这个，你把它带在身边，就好像爸爸和阿姨都在你身边一样。子轩阿姨，我可以叫你一声妈妈吗？妈妈。彤彤乖，勇敢点儿。等你病好了，妈妈就带你去海边玩，好吗？走吧，大夫。按照现场的反应来看，媒体报道的应该以正面居多。我提的那几个问题，他们都提了吗？提了，他们回答的相当有技巧，既能安抚消费者，又给自己留了余地。看来盛世之前做了不少功夫。那他们下面计划是什么？美康达很快会推出泰康德胶囊，一旦通过药检，会再次举行新闻发布会。泰康德胶囊。子璇，彤彤怎么样了？还在手术呢。你怎么来的？发布会做完了。那我们一起等吧。坐吧。彤彤，大夫，手术情况怎么样啊？病人现在还没有度过危险期，还要有一段时间的观察期。谢谢大夫。彤彤，你睁开眼看看爸爸好吗？彤彤，睁开眼睛看看爸爸好吗？对，赶紧让他。彤彤，对不起。彤彤。做饭了。妈回来了，我这不是将功补过吗？略表心意。好，今儿我也尝尝当甩手掌柜的滋味。好嘞。
给你盛一碗。哎，你猜我今天看见谁了？谁呀？就是那个美玲啊。美玲啊？你猜她跟谁在一起？跟谁？居然还是那个赌棍。这女人要是笨起来呀，那才叫擀面杖吹火，一窍不通呢。我看算是没救了。幸亏咱没跟她好。我走了。拜拜。拜拜。玲，怎么又是你啊？就会干点偷偷摸摸、跟踪盯歃了够的。我心里阴暗行了吧？你是不是脑袋被门缝给挤过呀你啊？说什么呢？这种人你怎么能三番五次的跟他在一起呢？他是个骗子，你不知道？我告诉你，人是会变的。再说，我愿意，你管得着吗？你是不是想提钱的事儿啊？钱我会还你的，包括利息。你，赵美玲。高总，这是刚打印出来的关于泰康德含片的一些文章。看来美康达的新闻发布会确实起到了一定的作用。你说，如果泰康德含片的事情趋于稳定的话，最着急的会是谁？不知道。现在药品的市场正在迅速膨胀，光是抗感冒药就占了市场的55%，而泰康德含片一直是抗感冒药市场的第一品牌。如果它要是被逐出市场的话，就会留下将近6个亿的市场份额。我想，这将是整个药品市场重新洗牌的最好时机。您是说，他们给其他生产药品的企业一个机会？我想，咱们应该帮他们一个忙。您又有新的计划了？他们不是要搞什么泰康德胶囊吗？这是他们最关键的一张牌。如果这上面要出来什么差错的话，大夫，疼痛的情况怎么样啊？现在还比较稳定。王总，哎，你好。冒昧来访，唐突之处还请原谅。哪里，请坐，请坐。好，谢谢。既然高总在电话里说是有关企业的发展大计，那我可要洗耳恭听了，还望你多多指教啊。王总，您太客气了。那既然如此，咱们就开门见山的说吧。我想泰康德含片的事儿，想必您早有耳闻吧？那当然，毕竟是行业内的大事嘛。据我所知，贵公司的伤风口服液也是一个市场潜力不错的产品。多年来一直受到泰康德含片的打压，销售业绩徘徊不前。本来，如果泰康德含片因为这件事而退出市场的话，受益最大的恐怕就是贵公司的伤风口服液了。可是他们最近又放出消息，要推出这个什么泰康德胶囊，这明显是为了保有原有的市场嘛。
难道王总就心甘情愿地眼睁睁看着这千载难逢的机会白白溜走了吗？高总今天来的意思是？王总，我是来助您一臂之力的。我已经安排好了一个人在美康达里面盗取他们的资料，并且在他们送药去检验的前一天，先把药调换。新闻媒体一定会在第一时间公布结果的。恐怕他们永远都不会知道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高总的计划我可以考虑，不过我有一个疑问：为什么你对这个事情这么热心？实话跟您说吧，您有您的对手，我也有我的对手。既然他们可以联手，那我们为什么不可以合作呢？老板，那个水晶球到货了吗？到货了，你看。真的？真的到了！你看这水晶这么漂亮的水晶，这么通透，你看一点杂质都没有。哼，我就知道王安会同意的。高总，我觉得这件事不太妥当。怎么了？如果被他们发现了，有可能会引起司法责任。我的计划很周详，他们不会发现的。即使他们发现不了，但你把他们最后的路都给堵死了，他们会善罢甘休吗？他们不善罢甘休，又能把我怎么着？他们想玩，我跟他奉陪到底。我怕那样会伤害到公司，伤害到你。没事，没人可以伤害我。彤彤，志伟，彤彤怎么样了？刚才还好好的，突然就……他进去多长时间了2个多小时了。天爷，彤彤千万不能出事。心跳现在很慢，很慢。怎么样？医生，怎么样了？把水晶球给你买来了，你不是跟我说，它会实现我们的愿？
我已经安排好了一个人在美康达里面盗取他们的资料，并且在他们送药去检验的前一天，先把药调换。新闻媒体一定会在第一时间公布结果的。恐怕他们永远都不会知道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喂，啊，是你啊，你好。好的，再见。是陆雨婷。他找你做什么？他说有事情找我，是关于泰康德含片的。我看我还是去一趟吧。这些资料你帮我收拾一下。放心吧，交给我好了。先这个请。给我来杯咖啡。好的，徐总，您来了，请坐。突然约您出来，是不是觉得有些意外？实话说，是有点。其实我犹豫了很久，但是最终还是决定见您一面。是为了泰康德含片的事情吧？泰康德胶囊快要生产出来了吧？除了去药品监督局审验，估计还得过一关。高瑞，明知道高总是个特别好强的人，他一心想超过盛世。难道他又打算想法破坏泰康德胶囊上市？不错，他们联合了绿屏制药集团，打算在泰康德胶囊送检之前，用违禁药偷梁换柱，再利用媒体对泰康德胶囊审检不合格的结论进行炒作，使得美康达彻底名誉扫地。这里面是他们详细的计划。难道你不相信我？我只是在奇怪，你为什么要跟我说这些？你的怀疑我能理解，但是我想告诉你的是，我这样做并不是为了盛世，而是为了奥通。我是高总的助手，坦白地说，他针对盛世所实施的计划，其中有不少是我做的，但是我认为这是商战所允许的范围之内。可是这一次，我担心这会伤害到奥通和高总自己，这是我所不想看到的，也就是我要告诉你的原因。高瑞用你做助手，还真没找错人。不管怎么样，我还是要谢谢你。谢就不必了，可是你得答应我一件事儿。你说吧。这盘带子不能交给警察、媒体或者任何人，听完过后马上把它毁掉，行吗？好，我答应你。好，我相信你。我已经安排好了一个人在美康达里面盗取他们的资料，并且在他们送药去检验的前一天，先把药调换。新闻媒体一定会在第一时间公布结果的。想不到高瑞这么恶劣，他也太嚣张了吧！等一下，陆雨婷把袋子交给我们的目的，真的像她自己所说的那么简单吗？这盘袋子会不会也是高瑞计划中的一部分？是啊，这高瑞到底想干什么呢？就像陆雨婷说的，这盘袋子内容如果一旦曝光的话，对奥通的打击将是致命的，高瑞也会负上法律责任的。高瑞拿这个来作为圈套的话，冒的风险岂不是太大了？有道理。干脆，咱们把这袋子交给公安局算了，省得那高瑞没完没了的给我们捣乱，我们彻底把他给收拾了。不行，
在泰康德含片安全推出之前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对我们来说，现在任何不可预测的因素都是对我们不利的。既然我们已经知道了他们的计划，不如将计就计，把泰康德含片的样品安全地送到保健食品监督局。再说了，我答应过陆雨婷，不把磁带的内容向外透露的。听完之后就应该毁掉。文杰说的没错，现在报警难免节外生枝，事情的发展很可能又会超出我们的控制。但是文杰，这盘带子你可千万不能毁掉，不管是现在还是以后，我们都需要这样一个能制约高瑞的东西，免得他以后再给我们找麻烦。我刚刚做了一个梦，梦见妈妈了，长得跟子璇阿姨好像。爸爸，我想让子璇阿姨做我的妈妈。如果子璇阿姨不肯的话，那我就自己做妈妈照顾你，好吗？我宁愿我爸再找一个女朋友，要是我喜欢呢，我就让她当我的新妈妈。你还挺难对付的，说吧，喜欢什么样的？阿姨帮你找。你保证给我找一个我喜欢的？保证帮你找一个喜欢的。真的？干嘛？你还不相信我？那好，拉钩。好，拉钩。拉钩上吊100年不许变，骗人是小狗。小鬼头，说吧。我喜欢，我只喜欢你。医生，彤彤他怎么样？真是奇迹啊，起死回生！我真没想到，一个小女孩有如此般的坚强意志。恭喜你们！虽说彤彤现在身体不是很稳定，但是基本上也没什么问题。谢谢你，医生，谢谢你。谢谢你。吃吧。子璇，你们活过来了，你们活过来了。彤彤活过来了，彤彤活过来了，子璇。这些东西吧。妈妈，彤彤，彤彤，彤彤醒了，彤彤，妈妈在这儿呢。妈妈，咱们还去马富海滩吗？去，妈妈答应你的，一定去。我们拉钩。还有爸爸，到时候彤彤、爸爸还有妈妈，我们一起去，好吗？如果要脸的话，那就有希望了。喂，比较有希望。啊，我在公司。方便，说吧。药检结果还没有出来，你着什么急呀？难道你还不相信我？还有一笔钱，你什么时候给我？我不想再拖延时间了。好的，那你记住了，这是我们的约定。一有消息，我会第一时间通知你的 ，OK？汪经理，是谁在给你打电话呀？管得着吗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怎么会出现这种事儿？王姨会出卖我？人心隔肚皮嘛。况且商场本来就像险滩暗流的，
随时都可能出现激流漩涡。可是只要我们有所准备，我相信可以战胜困难。潘总，泰康德胶囊的样品已经出来了。好，建军，药理实验结果怎么样？没问题，各项指标都符合国家标准。太好了！没有想到这小小的胶囊能救泰康德的命。马上联系保健食品监督局，明天就去送审验。是。进去。高总，王总来了。你好，王总。呀，高总。怎么样？东西准备的怎么样？都准备好了。泰康德含片明天就会去保健食品监督局验审，这不，赶快就把东西给你送过来了。就这个小东西，就可以要他们的命。我看他们这一关怎么过。媒体准备怎么样了？药检结果马上就要出来。盛世那边已经整装待发，只要结果一出来，各大媒体就会第一时间头条刊登这条消息。你认为我们能够通过药检？那是当然，当然。潘总，小王从药检局打来的电话。好，接过来。喂，是我。是。什么？好，就这样。潘总，您别着急，这次不行，咱们还可以重新再研究。老百姓不会因为药检没有通过，就彻底丧失了对我们美康达的信心，您说对不对？我们可以努力，我们重新。你怎么知道药检没有通过？告诉你，泰康德胶囊通过了药检。啊，是吗？那太好了，真是可喜可贺。你心里不是这么想的吧？潘总，您这是怎么讲的？我当然高兴，我高兴。高总，您让我办的事儿已经办好了。
胶囊换好了？是。没人发现吧？这你放心。高总，那个，你放心吧，我会遵守承诺的。谢谢高总。潘总，您原谅我，潘总。你还有什么可解释的吗？我一时昏了头了，潘总。你不要再说了。你是我一手提拔起来的，你跟了我这么多年，我就没想到出现这么个结果，太让我失望了。潘总，潘总，您听我说，是他们逼我的。你不要说了。潘总，你听我说好吗？潘总，你难道让我报警吗？